你故意毁坏我的形象。没有啊。你说惹我生气了，不是暗示着我脾气不好吗？外婆不会这样想的。我睡里面，你睡外面，背靠着背。上来呀。周深辰，嗯，你转过来，我想看着你。转过来，嗯，这样，嗯，你面对着我。这样，晚安。晚安。你多一点，爱深一点，为真实变，吻过漫长岁月。缠绕指尖，默默许下誓言，再拥抱几个永远，不会改变，用同样热烈的晴天，给你我的青春一切，相信你能感觉。再好的皮相也有年老色衰的时候，你在我心里就是最好的。我能看到你的美人骨，好似无风亦无情，只是在哪里啊？越来的无声无息，心月的水花雨在这儿，相由心生，人善则面善，有风骨才有美人骨。嗯，那我走了，下飞机告诉你。尽快回来，我会想你。拜拜。续写的诗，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，再重来一次也会记得爱你这件事。如果说几百个世纪书写浪漫的开始，孩子会甘愿。
我长得很好看，对吗？是不是在你认识的人里面算好看的？或者有比我长得更美的？没有，没有比你长得还好看的女生了。身上都是脏的，你这一个月有没有和佟家人讲话？有啊，只不过都是工作上的借口。不是借口，那你们以前有没有？没有。你知道我要为什么？知道。
那以后也不需要。以后也不会有。和任何人都不准。跟任何人都不会有。小的时候背《吕氏春秋》，家里的长辈都会说：“弥漫皓齿，正位之音，勿以自乐。”美人和消遣的音乐都不值得沉浸。你听过这句话吗？嗯。当时我觉得这两个确实不值得沉浸，不过现在我不这么想了。忽然变得会说话了。有一些事确实需要无师自通。想让我们闲下来了以后去找他。什么叫闲下来？你笑什么啊？你知道这戏讲什么吗？他唱的是一个女人感叹荣华转瞬即逝，要早悟人生无常。所以你以为我也在感叹这个？你想错了，周深辰。你想错了，我要说的。我知道你不喜欢做生意，只喜欢实验室的人和事。所以我想说的是，既然人生无常，就不要再耽搁了。等你做完要做的事情，就放下这里的所有。以后你只需要每天研究你喜欢的金星，剩下的都交给我。我给你泡茶，给你做饭，把你照顾得好好的。